各位老铁们，今天咱们要进击地球最干的地方——阿塔卡马沙漠。阿塔卡马真的是地球干极，一进来就感觉鼻毛都要炸了。那会儿太干了。当时导游发话，带2升水，咱当时心里嘀咕：2升啊，你怕咱渴死还是洗澡啊？后来我发现不是多，是不够。真干，咱俩已经喝了1升水了。这地儿干得跟卷纸一样，喝完水你能感觉自己肺子都冒烟。欢迎来到小祝福环游记。一早从玻利维亚高原出发，4驱车嘎嘎一响，旅程正式开整，海拔直奔5000米。这儿的火山泥像极了早上没睡醒的胃，一个个圆形泥浆坑像煮火锅一样。哦，我饿了。地面咕嘟咕嘟冒泡，热气直往脸上扑，整片地儿都像在说：欢迎来到火星，我可不是善潮，掉进我可能让你融化。Many years ago, a tourist take selfie. Okay. Oh. She died in the burn. Oh. Hot. No selfie. 当时外面特别冷，简直冰火2重天。我当时一低头，帽子差点涮火锅了。帽子差点儿牺牲了。接着咱到了洪湖，好美，这颜色绝对是大师调出来的，层次分明，美景尽收眼底。成群的火烈鸟，白的、粉的、红的，在湖面优雅踱步，时而翩翩起舞。终于，我们到达了边境。过边境。玻利维亚这边盖章的速度，堪比拉面师傅做梦。OK， 好多人。结果翻过土坡，1秒切换到碟中谍期。在智利的海关，这儿所有人都要下车，然后把行李拿下来，然后过安检。全是这种石头路，比较难走。阿塔卡马是特别干燥的一个地方，就说洗完衣服晾在外边半个小时就干。第2天我刷了3鞋，晾刷鞋，这鞋这2天实在太脏了。1小时后，鞋底硬到能当战术武器。这么快干了，看。我们现在徒步去镇的中心，这个地方就是很晒，因为它的湿度非常低。跟着这个导游，我们来走这边的叫月亮谷。刚才我看了一下导游手里的温度，现在是37度，然后湿度呢大概是8，所以这个地方被称作世界干极最干的地方。2300年没下过雨。环线都是每一次这个地壳变迁的时候，然后那个时候有水，水就在这形成了一个图画一样的。然后那个导游特别逗，说你以为是个淘气的小白花似的。唉，这地方太干了。短短的我们走出来500米，唉，就喝了2次水了。怪不得，要求每个人带1升的水。唉，上看一下。那你不能往前走了啊 ，dangerous。这里很像这个Grand Canyon， 就美国的大峡谷国家公园。不过呢，这个地方因为太干了，像没有大峡谷国家公园那么多的动物和植物，那么多种类的。真干，咱俩已经喝了1升水了，差不多。夕阳一落下，沙漠开始变装走秀。好多人来看夕阳呢。看
从金黄穿到橘红，再套上粉紫色的纱衣。在世界最干的地方有个泳池，还是很奢侈的一个事儿。看这两个杯子饮料有啥区别？这左边是橙汁啊镜头，然后右边这个像黄辣椒一样，特别辣，也不知道是什么。哎呀，吃完早餐在这儿喝杯茶。今天就是我们旅行的一个休息日，今天上午没有任何活动。狗仔队。一直尾随我俩到这边了都。对，这个傅老师要火呀！这家这有狗仔队天天跟着，跟着跟10多分钟了，太跟着了。这家伙2个小狗左右，还是往后边藏，藏啥呀？午饭后，我们开启了下午的行程。在这里路上随时可以遇到高原羚羊。大家看远处啊，有很多高原羚羊，这个跟我们国家的藏羚羊可能差不多。在这儿听当地的向导说呢，这些羚羊的皮毛啊，还有尤其它的羊绒特别贵。野生的野驴保护区，这驴肉火烧肯定好吃。They are the strongest mammals, they survive here. 驴板肠，炒辣椒，对，再配点小白酒，哎呦，一干老厉了啊！这驴板肠。你说这两个是什么人啊？这两个什么人？看着人家有野生的驴，就想吃驴板肠啊！没有一个动物能完美的活过人的手掌。你以为沙漠就干巴巴？不，阿塔卡马还有小死海，一进去根本不用游，直接给你浮起来，不漂都不行。水说上来，我兜得住你。这个向导跟我说，他说没事儿，他说你不用担心，他说他会把你扶起来的。水怎么样？凉啊？一下下去，感觉我下不去，好冷啊！你知道这种公共游泳池这种凉吗？啊，那还行。看看，结晶了，可以不用买盐了。回家做饭，这个可以。身上扑了扑了，你看，这个连脸上都是看。哦，这个游泳裤硬了，还是挺咸的。这一回来感觉还挺惊喜。就是我早上喝那个估计。真顾了吗？应该不好喝，你看他们的表情。对。Good。哇，头发都变成白头发傅老师了。Cheers。Cheers, guys. Cheers. 咱说句实话，以为沙漠吃饭是风餐露宿，结果到这儿直接风味人间。酒店 Habitat 轻食清爽，沙拉吃出仙气儿。镇上的 Adobe 一刀下去，烤牛肋爆汁，现场空气都香了一圈，马上调动你的味蕾，还管饱。饭后还有露天的篝火表演。这一趟，咱们看了野生火烈鸟，刷鞋2小时晒成板砖，漂浮2分钟升天如仙。沙漠吃得香，飞机上争得理。最后的星空虽然错过了，但那份干到掉皮的震撼，绝对是旅途中最亮的那道光。下一站，我们将去到圣地亚哥复活节岛，结果在前往的路上突发紧急情况。我们离这个航班关舱门只有几分钟了。那卸行李呢？什么原因啊？那估计是飞机有问题了吧？
原本计划完美，结果机场突发翻车，航班取消。那是什么航空管制什么的，到现在没有地方让我们落到圣地亚哥去。这是我们本次旅途最热闹的事儿。大家一个个拎包走人，我俩正要叹气，傅老师说别慌，还有别的航班。我们本来买的是头等现在变成一个36E 和36 36F，换上了另一班飞机，谁知我们被塞到机尾巴，狭小到怀疑人生。前排空着一片天堂，我们却被关在舱尾小黑屋。然后跟他说能不能最安全出口。对，问他一下。关键时刻，咱练英文的机会来了。不用。Can I change here? Because my yes, I know. My next last time premium class and this seat is one. 啊，走吧，那不给。说完了，走吧。OK, thank you. Why? If you a lot of empty seat. Contingent, okay? This one. Yes, I know different, Yes. but I know. buy is this Yes. company is fly. Oh, I know. Why? But, It's a lot of empty seat. Can I change? before I change your seat, okay? Change. It's 10 minutes. 10 minutes, OK. 遇到航店啊，这种事儿啊，都是在所难免的。然后关键呢，就是自己要协调，争取自己的权益吧。从倒数第二排又换到了这个紧急出口的位置。出门在外，英文不需要流利，但要带点东北精神，会唠嗑，会讲理，还得脸皮厚点儿。终于安顿下来，我们回想起这次阿塔卡马沙漠旅程的遗憾。很遗憾，这次在阿塔卡马，我们没有去看星空。据说阿塔卡马的星空是非常美丽，可以看到银河，然后漂亮的星空，每一个星座都看得特别清楚。因为阿塔卡马沙漠呢，第一个是海拔2000多米，第二个呢，它是世界最干的地方，所以看的天空非常的干净，非常的透彻。不过这也给我们留下了一个未来再次来到阿塔卡马的一个理由。阿塔卡马是一个极端而震撼的旅行目的地，在这里你可以在月亮谷看最美日落，在盐湖体验死海漂浮，在间歇泉感受地球的能量，在全球最干的地方仰望最清晰的星空。这里的美食也让人流连忘返，如果你来，一定不要错过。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开启小铃铛哟！